刚满五岁的莎莎怎么也想不通，为什么每天都有那么多陌生的叔叔来他家，一个接一个的搂着他衣衫不整的妈妈进入房间，为什么他的妈妈在房间里笑了哭，哭了又笑。每当莎莎想冲进去探个究竟，奶奶就会把她拉到一旁，从背后拿出一颗糖，让她去外面玩。为什么隔壁的婶婶都不喜欢她和妈妈？为什么村里的大娘也对她和妈妈嗤之以鼻？为什么村里其他小孩在被人欺负的时候都有爸爸撑腰，她却没有？莎莎一脑瓜子的疑问，总站在门口不远的地方看向远方，可是从来没有人告诉她这是为什么。这些年以来，她接收到最多的只有村里人数不尽的大白眼和冷嘲热讽。妈妈总跟她说，不要在乎别人的眼光，生活是自己的，尤其像他们这种天生命贱的人家，活着的唯一目的就是想办法活下去。莎莎就想啊，无论我妈妈是怎样的人，她都是我最亲对我最好的人，我不能让任何人欺负她。所以当村里人在当着莎莎的面骂她妈妈时，她双手叉腰，一副凶巴巴的模样骂回去。七岁时，妈妈想方设法将莎莎送进了镇上的学校读书。妈妈说，虽然不指望莎莎将来成为人中龙凤，但目前好像只有这样才能看到一线希望。可莎莎在学校里很不受欢迎，同学们都不爱跟她玩，连高年级的也经常欺负她，她总是一个人，逐渐养成了孤僻的性格。随着年纪的增长，她似乎明白了妈妈的所作所为，加上周围人异样的眼光，她变得更加自卑敏感，开始想要逃避那个深渊一样的家，想要远离她妈妈。有一次考试成绩不理想，妈妈一下子怒火攻心，把莎莎的试卷撕了个稀巴烂，还指着莎莎骂，我辛辛苦苦送你上学读书，想要你走出这里，你就是这么对待我的。其实莎莎心里都明白，妈妈生气不完全是因为她考试成绩不理想，还有更重要的一点是，她已经一年多没让妈妈去学校参加家长会了。准确来说，老师每次让学生请家长到学校开家长会，她都瞒着没告诉妈妈，因为她怕丢脸。妈妈指着莎莎骂，她虽然满眼泪，却丝毫不肯示弱，就和妈妈大吵了一架。我知道你辛苦，可是你知道在学校里，同学们都是怎么看我的吗？他们都说我妈妈是不要脸的妓女，骂我是有人生没人养的野种。我想不想读书是我的自由，你有没有问过我想不想去学校读书？早知道会这样，当初我还不如死了。我不明白你为什么要干这个，你就那么耐不住寂寞吗？啪的一巴掌，声音响亮。我告诉你赵莎莎，这世界上所有人都可以看不起我，他们可以骂我，甚至是羞辱我，可是唯独你不可以，因为我是你妈，我生你养你，不是让你变成一个丧了良心的白眼狼。这一巴掌让莎莎狠狠记住了此次教训，也让他们母女俩的关系愈加恶劣。莎莎开始逃学，跟村里几个不良少年混在一起，不想再去学校遭受那群人恶毒的眼光。她妈妈知道后找过她好几次，骂也骂过，打也打过，可莎莎就像是铁了心一样，说什么都不肯回学校。那时候莎莎才12岁，就已经很叛逆了，都说穷人家的孩子早当家，但莎莎确实是个意外，她比同龄人懂得是多一些，可惜没用在正途上。就这样混了一年多，奶奶突然重病离世，让莎莎安分了一段时间。奶奶临走前对莎莎千叮咛万嘱咐，让她一定要对她妈妈好一点，绝对不能再做出伤害她妈妈的事情来了。莎莎表面答应，实际心里还是无法跟妈妈和解，奶奶便用尽最后一口气，苦口婆心地劝慰莎莎，当初你爸爸妈妈感情很好，可是我们家里穷，你出生后家里就更加揭不开锅了。你爸爸为了一家人的生计跑去跟别人挖煤赚钱，可是天不遂人愿啊，矿山崩塌了，你爸爸也被活埋了，你妈妈一个女人要撑起全家啊，你又怎么会懂得那种艰辛呢？他要时不时补贴娘家，要养活瘸腿的我和你疾病缠身的爷爷，还有你这么一个嗷嗷待哺的小崽儿，在农村他能干什么？被一大家子拖累着，他又能去哪里挣钱？
莎莎，你出生那天是天寒地冻的，你妈妈生你的时候差点连命都没了，后来辛辛苦苦把你拉着长大，你不能当那些丧良心的人啊，明白吗？你要是不改好，将来不孝顺你妈妈，那奶奶和你爷爷还有你爸爸在九泉之下也会不得安宁。这就是奶奶的临终遗言，莎莎一字一句都记在心里。处理完奶奶的身后事，妈妈主动拉着莎莎的手求和，说她保证再也不干这些见不得光的勾当了。有个外村的男人一直对她还不错，说要娶她，反正现在就只剩下他们娘俩相依为命，负担也没那么重了。要是那男人不嫌弃她的过去，她就准备和那男人好好过日子，男人也点头答应过会帮她一起养大莎莎。那男人叫刘广富，莎莎之前也见过的，看起来确实一副憨厚老实的模样，可既然是老实人，怎么会来光顾妈妈的生意呢？虽然想不通，但既然妈妈说了要安安分分过日子，那么莎莎也向妈妈保证以后绝对不再和那些不良少年混在一起。同年中秋，莎莎妈妈就和那个叫刘广富的男人领证并且摆酒席了。妈妈是二婚，加上之前做过那种营生，本打算不办酒席，可刘广富却说嫁给我肯定不能委屈了你，放心，我请的都是自家亲戚，咱光明正大结婚，看谁敢说一句闲话。那一刻，莎莎在妈妈脸上看到了久违的笑容，是那种真真正正发自内心的笑。莎莎就想啊，她终于有个家了，终于可以像别人一样有一个正常的家了。因为从小脑袋里就对爸爸没什么记忆，所以在妈妈跟刘广富结婚那天，莎莎就改口叫了刘广富一声爸爸。刚开始这么一叫，莎莎还觉得怪怪的，后来慢慢的也就习惯了。刘广富对莎莎母女都很好，除了他家里那个蛮横不讲理的老母亲，这个凶神恶煞的老奶奶和莎莎亲奶奶可是大不一样。莎莎第一天叫刘老富为奶奶时，他就没给过好脸色，还把莎莎母女狠狠骂了一顿，不要脸的大烂货小骚货，我儿子摊上你们这两个扫把星，真是倒了八辈子霉了。莫名其妙被骂，莎莎一肚子火，刚想顶嘴就被妈妈制止了。是啊，人在屋檐下不得不低头。刘老父心里一直都觉得莎莎妈妈是个破烂货，配不上自家儿子，他都想不通，别人给他儿子介绍了那么多水灵的黄花大闺女，他儿子怎么就看上了这么一个脏女人，还带着一个这么大的拖油瓶。还好刘广富早有预感，这对婆媳会让他夹在中间两头为难，所以早早的就在房子旁边给刘老富单独建了一个屋子。当时刘老富哭天喊地，说刘广富没良心不孝顺，可是任凭他怎么哭怎么闹都没用，那会儿刘广富就铁了心要娶莎莎妈妈。为了避免婆媳矛盾，刘广富只能这样做，因为他比谁都清楚刘老富的脾性，那要是闹起来，十天半月都不带闭嘴的，就在你跟前骂骂骂，哭哭哭。好在刘老富已经闹过了，最后还是没办法，只能妥协住进旁边小屋，毕竟他还要靠着刘广富给他养老呢。莎莎妈妈进门后，刘老富始终看他不顺眼，逮着机会就骂，莎莎妈妈是个好脾气的人，莎莎可不是，那小嘴也是巴巴不饶人。直到半年后，莎莎妈妈发现自己怀孕了，刘老富才稍稍收敛一些，而刘广富早就高兴的不知道东南西北了。本来都以为莎莎妈妈这辈子都不能再生育了，没想到调理了大半年竟然真的怀上了。然后刘广富对莎莎妈妈就更好了，什么好吃的好喝的都要买回来给妈妈尝一尝，是不是也会有莎莎一份。可是莎莎盯着妈妈逐渐增大的肚子隐隐不安，她说不清那到底是一种什么样的感觉。刘老富对莎莎妈妈的恶意少了一些，对莎莎却是越来越刻薄，好几次背着刘广富和莎莎妈妈骂莎莎，那些难听话莎莎都说不出口，刘老富还让莎莎不要浪费读书钱了，到时候这个家里的所有都是弟弟的，莎莎一毛都别想占。要不是为了妈妈有安宁日子过，莎莎真想和刘老富干起来。再说莎莎叫他一声奶奶是尊重他这个老妇人，不跟他顶嘴
也不是怕他，而是不想妈妈和继父两头为难。可偏偏这个刘老妇得寸进尺，在莎莎妈妈生产那晚找人把莎莎迷晕了，想把她卖到外地去。那会儿莎莎妈妈在屋里疼得脸色苍白，刘广富守在屋门外心急如焚，等候着稳婆随时差遣。这时刘老妇却叫莎莎去厨房多烧一点热水备用。莎莎也不知道刘老妇怎么突然这么好心了，居然还关心她妈妈。可听见妈妈在屋里疼得厉害，她帮不上别的什么忙，能帮忙烧一点热水也是好的。可是等她走到厨房里一看水缸，缸里一滴水都没了，也不知道刘老妇是不是在故意整她。仅在家门外一点点，大概要走100米左右，莎莎想都没想，立马拿着扁担和水桶跑出去。可就在去井口的途中，忽然冲出来两个男的，长得很高很壮，一个捂住莎莎的口鼻，一个禁锢住她的双腿，就这样把人掳走了。他们都拿布条子把脑袋和脸遮得严严实实，只露出一双凶神恶煞的眼睛，加上晚上光线不好，莎莎根本就没看见他们长什么模样。可是站在不远处的刘老妇却看得一清二楚，等到人走远，她才慢悠悠转身回屋，当作什么都没发生一样。莎莎一路挣扎，可是她的力气太小了，两个男人可能是嫌她太闹腾，不知从哪儿扯出一块白布往她口鼻一捂，她便很快就晕了过去。等她醒过来的时候，已经被两个男人关进了一个密不透气的小黑屋，屋外有犬吠声，听声音应该是一条大型犬，嘴里被塞了东西，手脚也都被粗麻绳捆绑着。莎莎欲哭无泪，难道她这是遇到人贩子了？不对呀，人贩子怎么可能这么大胆，竟然敢跑到别人家门口来绑人？莎莎想不通这是怎么一回事，紧接着小黑屋的门就被打开了。这次开门的男人却长得很矮小，看样子并不是昨天参与绑他的。呜呜，莎莎想开口问他是谁，鼻腔里却只能发出呜呜的声音。但这个矮小的男人看得傻乎乎的，他三两步凑过来，从背后掏出两个大馒头，才对莎莎说说，你别害怕呀，我不会伤害你的，你已经昏迷了一天一夜，吃点东西垫垫肚子吧。什么？他已经昏迷了一天一夜？莎莎打量着这个男人，还是不敢轻易相信他。男人又说，我叫钱宝，我买你回来做媳妇儿的，你别乱叫，我这就把你放开成吗？莎莎虽然害怕，但还是点点头，她确实饿得快没有力气了，不管了，先填饱肚子要紧。钱宝这人看着傻里傻气，但没想到他贼精贼精的，只拿走了塞在莎莎嘴里的东西，却不肯给莎莎松绑。他就拿着馒头喂给莎莎吃，看莎莎大口大口吃着馒头，丝毫没有反抗的意思，钱宝才说，俺娘说了，先关你10天半个月，等我们圆房那个了再放你出来。莎莎狼吞虎咽的，很快就把两个馒头吃下肚里去了，吃完了又问，钱钱宝，你这有没有水喝呀，我好渴。钱宝一眼见到白白净净的莎莎就稀罕的不行，此刻听到莎莎说渴了，立马就出去给她倒水了，生怕她再渴着。在这儿被关了两天，莎莎才弄清楚这是什么地方，自己又为什么会被人绑到这儿来。原来这一切都是刘老妇搞的鬼，她早就嫌莎莎碍眼了，一直在计谋着怎样才能让莎莎消失。她暗地里找好了买家，跟他们说好，在莎莎妈妈生产的那一天，她做内应，让他们神不知鬼不觉地把莎莎绑走，这样谁也不知道莎莎去了哪里。而莎莎现在被卖到了另一个村子，这儿距离原来的村子大概有70-80公里，具体是多少莎莎也不清楚，只是听钱宝娘这样说过两次。莎莎不笨，她知道自己暂时逃不了，因为人生地不熟，要是露出想要逃跑的神情，那么他们只会把莎莎看得更紧。所以她乖乖听话，从一开始就对钱宝娘说，您放心吧娘，我不会跑的，我早就不想在那个家里待了。莎莎编了一个继父畜生不如，继乃心狠手辣的悲惨故事来迷惑钱宝娘，说那叫一个楚楚可怜，
必要时候他还哭得梨花带雨。这样一来，钱家母子就对他说的话深信不疑了。娘，我能遇见您和钱宝简直就是我的福气，我也相信你们会把我当做一家人对待的。莎莎说完故事还不忘补上这么一句。这可让原本神色严肃的钱宝娘一下子眉开眼笑，她夸莎莎是个识趣的，也答应莎莎只要莎莎乖乖待在这儿，然后再给钱宝生个大胖小子，她就绝对不会为难莎莎。莎莎也只被关在了小黑屋里面三天就被钱宝娘放出来了，但她也不能完全信任莎莎，只让莎莎在院里活动，不能踏出院门半步。并且从把莎莎放出来的那天晚上，钱宝娘就让莎莎睡在钱宝那屋里了，这是什么意思？莎莎心里跟明镜似的。一开始莎莎还担心钱宝会霸王硬上弓，于是就在身上放了一片陶瓷片防身，没想到钱宝单纯的很，他根本就不懂男女之间那个事儿。头两个晚上钱宝压根没上床睡觉，因为他好像看出来了莎莎更紧张，可能他也害怕吓到莎莎，就主动提出睡板凳上。两根长长的板凳拼在一起，那就是钱宝的床，脏兮兮的外套就是他的被子。一到半夜，熟睡中的钱宝就得从凳子上面滚下来好几次，后来莎莎见他对自己没恶意，就让他上床睡觉了。从一开始的紧张惶恐，到每天晚上钱宝都抱着莎莎睡觉，好像一切都是自然而然发生的。但是钱宝一沾枕头就睡着了，睡得比猪都还香。莎莎每天都很担心妈妈，毕竟她被绑走的那天妈妈还在床上疼得死去活来，也不知道妈妈顺利生下弟弟了没有，身体有没有恢复一点点。要是一直耗在这个地方，莎莎一定会疯的。可眼下她还不熟悉这个村子的路线，还有最重要的一点是她还没有完全取得钱宝娘的信任。钱宝倒是好对付，现在他对莎莎说的每一句话都深信不疑，并且对莎莎很好很好，毫不夸张地说可以好到唯命是从的那种。可是钱宝的娘不一样，俗话说姜还是老的辣，钱宝娘不管是出门干活还是赶集都不会叫上莎莎。莎莎想吃什么他就给买回来，偶尔也会给莎莎买一两件新衣服，但就是不允许莎莎出院门半步。熬了一个多月，莎莎算算日子，差不多该假装怀孕了，目前只有这样才能让钱宝娘对自己放松警惕。那天早上莎莎故意在吃饭的时候装出一副呕吐不止的模样，钱宝娘一看这症状双眼就放金光了。莎莎边吐边说，娘，钱宝，我实在太难受了，坛子里还有酸萝卜吗？我现在就想吃点酸的压压这股难受劲儿。什么恶心想吐想吃酸萝卜，这些都是莎莎妈妈怀孕那会儿莎莎一点点看在眼里的，所以这会儿她学得很像。钱宝娘听见莎莎这样说，脸上的表情就更加喜悦了，连忙说，有有有，娘这就去给你舀两个出来。只有一旁的钱宝站在莎莎身旁不知所措，看见莎莎这样她可难受了，可是又不知道该怎么做才能让莎莎不这么难受。后来钱宝娘才耐心告诉钱宝说，莎莎这肚子里头揣娃了，让钱宝一定要对莎莎加倍好，还有就是他们两个要开始分房睡了。前面的话钱宝还是听不太懂，但听到后面那句分房睡他就不乐意了，明明和莎莎睡得好好的，凭什么要分房睡？何况莎莎身上香香的，她必须得抱着她睡才能睡得香呢。钱宝娘还想说些什么，突然被莎莎打断了，娘，您就让钱宝跟我睡吧，我们注意一点就行了，再说也得让婉儿跟她爸爸多亲近啊。这样一说呢，钱宝娘就没再坚持了，看着钱宝和莎莎夫妻感情好，她这个当娘的就心满意足了，接下来一段时间也确实对莎莎放松警惕不少。他能让莎莎出门了，偶尔也会让钱宝带着他去赶集，买些新奇的小玩意儿回来。差不多又是一个多月的时间吧，莎莎大概摸清了方向，知道了哪条路该往哪里走，大概要走多久才能回到妈妈身边。
有两次莎莎单独出去散步，故意很晚才回来，钱家母子急得不得了。莎莎就说，娘，钱宝，我只是在村里散散步，不会跑的，你瞧你们急得那样。不过呢，莎莎的真实目的就是让钱家母子习惯她这样，到时候真逃跑，她就不会胆战心惊了。很快这一天就到来了，钱宝大舅生病，他娘赶回去看望，那天家里就只剩钱宝和莎莎，莎莎做了一桌子菜，钱宝问他今天是啥好日子，莎莎笑着说今天就是单纯的心情好，所以就多做了两个菜，中途还让钱宝喝了两杯白酒。钱宝根本就不会喝酒，没一会儿就醉晕了，趴在桌上怎么叫也叫不醒。莎莎见状，立即从木衣柜里面扯出一个布袋子，那布袋子是他早就准备好的，里面有两身衣服、两瓶水和一些钱。临走前，他摸了摸钱宝发烫的脸，一脸愧疚地说，对不起钱宝，谢谢你这段时间对我的好，但是我不属于这里，我必须得走了。说完话，莎莎头也不回地走远了。莎莎就按照之前打听好的路线一直走一直走，可是她越走越感觉不对劲，按理来说应该有人烟的迹象才对呀，为什么她越走越荒凉呢？难道是走错了吗？在原地打转好几次之后，莎莎又折回去往另一个方向走，走了一段路发现还是不对劲，这时候她突然感觉背后有什么响动，转过身去一看，竟然是满脸酡红的钱宝，他怎么会跟来？为什么会出现在这里？莎莎傻眼了，第一个反应就是想跑，可四周无路，能怎么跑？莎莎，你骗我，你骗我，我和娘对你那么好，你为什么要骗我们？钱宝像一头发怒的野兽，声音大得吓人。事已至此，莎莎只能如实相告，钱宝，你听我解释，我不是故意要骗你们的，我不属于这里，你有娘，我也有，我只是想我娘了，我想回去看看她也不行吗？钱宝，我知道你是个善良的人，求求你告诉我回家的路吧，不然我就只能死在这里了。说完话，莎莎便哭起来，她知道钱宝最受不了她哭，只要她哭，钱宝就会想方设法逗她开心。果不其然，钱宝三两步跑过来，抱着莎莎，你别哭，我不要你死，我要你活着，如果我告诉回家的路，还会回来吗？莎莎愣了一瞬，说，会，钱宝你相信我好不好，我一定会回来的。可是钱宝紧紧拉着莎莎的手不肯放，那一刻他盯着莎莎的眼神变了又变，莎莎也不知道钱宝是信了还是没信。他听见钱宝用很小的声音在说，我知道所有人都说我傻，可他们不知道我虽然看起来傻，其实是不傻的，你在骗我，我要是把你放走了，你就永远不会再回来了。莎莎，我不想让你走，我想每天每天都和你在一起。钱宝，你不能这么自私，我是被坏人卖到这里来的，你知不知道贩卖人口是违法的？算了，我跟你说这些干什么？钱宝，我失踪了这么久，我妈妈一定很担心，我真的真的很想她，求求你放我走吧。莎莎打断了钱宝的话，只是不知道钱宝会不会心软放过他。钱宝盯着莎莎都快要急出眼泪来了，他问莎莎，我再问你一遍，如果我放你走了，你还会不会再回来？这一次莎莎看着钱宝纯澈的眼神，不打算昧着良心骗他了，就说，要听实话吗？钱宝，实话就是我永远都不会再回来。你知道吗，这世界上只有两个相爱的男女才能结为夫妻，你和我这样算什么？你喜欢我只是你的一厢情愿罢了，我不喜欢你，我永远都不会喜欢你这样的男人。要是今天你不放我走，那么我就从这里跳下去，我宁愿死也不会被你和你娘禁锢在你家，你听明白了吗？莎莎知道这些话很伤人，但也确实是她的心里话，既然钱宝不傻，那她就应该听得懂，也该权衡利弊。过了很久，钱宝才肯松开莎莎的手，身体微微颤抖着，低着头，一句话都没再说，只是拿手指了一个方向给他。莎莎红着眼眶，说了一声谢谢，转身就跑远了，这是他最后的机会了。
剩下钱宝一个人站在原地，眼泪流了好久好久。他真的很喜欢莎莎，很想莎莎能够留在他身边陪他一辈子，可是那样莎莎不开心。他希望莎莎过得快乐，如果放他走就是让他快乐的方式，那么他愿意放他走。莎莎一刻都不敢停歇，他只记得自己走了很久才回到家，脚掌早已磨出了大大小小的水泡，虽然很疼，但是见到妈妈那一刻再疼也值了。妈妈没想到莎莎还能自己跑回来，她又惊又喜，抱着莎莎哭了好久。一旁的刘老妇看见莎莎却跟看见鬼似的，她不知道莎莎是怎么逃回来的，但一想到今后家里还得养着这个赔钱货，她心里就不舒服。莎莎妈妈抱着莎莎，告诉她厨房还有热菜，让她去垫垫肚子。莎莎这才发现妈妈瘦了很多，身上的骨头都个人。刘老妇在一旁恶狠狠喊道，行了，哭哭哭，一天天哭死啊你，盆里一大堆衣服没洗，还不赶紧去给我洗了。莎莎一看见这个老毒妇就气得不行，当即回怼她，你吼什么吼，别以为我不知道是你找人把我绑走的，我要是去上头告你，你就得牢底坐穿。刘老妇气得浑身发抖，嘴里骂着贱犊子污蔑她，一边还要囔着打死不知感恩的莎莎。幸好后来被刘广富拦着，才免了一场闹剧。原本莎莎以为妈妈是在这两个多月太担忧自己才会突然暴瘦，没想到慢慢的她竟然发现根本就不是这么一回事。刘老妇还是和以前一样讨人厌，可刘广富却变了，那种感觉莎莎说不上来，但能确确实实感受到她变了。据莎莎观察，可能是因为刘广富心心念念想要个儿子，妈妈却给他生了个女儿的缘故吧。莎莎不知道妈妈这两个月是怎么熬过来的，反正她回来后就没见刘广富脸上笑过，更别提她照顾妈妈和妹妹了。刘老妇时不时还要煽风点火，惹得刘广富心情不畅了，还会大声责骂妈妈，妈妈每次都只敢躲起来偷偷哭，根本不敢反驳刘广富。莎莎不明白为什么人的嘴脸可以变化得这么快，前一段时间还是二十四孝的好丈夫，现在却变成一副尖酸刻薄的模样了。妈妈总让莎莎忍着，说他们现在是寄人篱下，忍吧，忍着忍着这日子就能过去了。莎莎也听妈妈的话，好像经历过一些事情之后，她是比原来要懂事一些了，也能时常理解妈妈的难处了。可是有时候吧，你越忍着让着，别人就越得寸进尺。那晚莎莎正睡得迷糊，恍然听见妈妈和刘广富在争吵些什么，吵了几句妈妈就哭了。莎莎把耳朵凑近墙面听了个大概，这个两面三刀的刘广富竟然说要把妹妹送人，他怎么说得出口啊？再怎么着那也是他的亲生骨肉，他怎么可以说出如此狠心的话。妈妈坚决不同意把妹妹送人，刘广富就加大音量吼他，谁他妈让你肚子不争气，我娶你回来就是让你吃闲饭的吗？你还带着那么大一个拖油瓶，我当初都没说啥，你现在又给我整个赔钱货出来，你自己不嫌丢脸我还嫌？你以前是干什么的你不清楚，村里多少人在我背后嚼舌根你不知道，你非要他们看我一辈子笑话是不是？老子不管你，你就算是死也得先给我生个儿子出来，这个赔钱货不能留，要么你就让你那个吃闲饭的拖油瓶给我滚。妈妈哭的一句话都说不出来，莎莎这才发现人心的可怕，原来老实憨厚的模样都是刘广富装出来的，他之前为了找女人给他传宗接代，就装作一副好男人模样博得了妈妈信任，现在事事没按照他的要求来，他就露出丑恶的嘴脸了。过了一会儿，莎莎听见妈妈被刘广富欺负的声音，这个刘广富简直禽兽不如，妈妈的身体都还没有完全恢复好，他就像一头发情的野兽使劲欺负妈妈。莎莎忍了又忍，终究还是气不过，跑到他们房门边使劲拍打房门，屋里却传来刘广富咒骂的声音，小贱犊子，给老子滚蛋，再惹老子一下，老子就杀了你和你妈。那声音吓人，仿佛他真的拿着一把刀架在妈妈脖子上面似的。莎莎愣在门口，
不敢再发出一点点声音。这时屋里传来妈妈断断续续的喊声，莎莎走，别管我呀。莎莎蹲在门口哭，那种无力感只有她自己清楚有多么难受。第二天刘广富就要把尚在襁褓中的孩子拿去送人，说是送其实就是卖钱了。妈妈跪在地上求他，他也丝毫不心软，还叫刘老妇把身子单薄的妈妈拉走了。莎莎上前拽住刘广富的衣角，不让他把妹妹带走。刘广富抬脚就是狠狠一踹，把莎莎踹到老远，鼻血都溢出来了。莎莎疼得眼泪直流，还不忘继续阻止刘广富。这下真把刘广富惹火了，顺手拿起旁边一个铲子就朝着莎莎打下去了，还骂了一句，让你找死。那力道之大，莎莎哪里承受得住，当即眼冒金星趴在地上，浑身都没力气了。即使是这样尽力了，还是改变不了刘广富把妹妹卖掉的事实，他太狠了，也一直隐藏得太好了。那是他的亲生骨肉啊，人都说虎毒不食子，没想到他竟然连个畜生都不如。妹妹被刘广富卖掉以后，妈妈哭得死去活来，整天以泪洗面。刘广富说他哭丧了一张脸，见了就烦。别人不知道的还以为他家里死男人了，惹得刘广富心中不快，说打就打，说骂就骂。刘广富和之前简直判若两人，甚至变得越来越恶心。又一次争吵中，他对妈妈坦白说，家里建房子的钱，还有娶你和花在你女儿身上的钱，都是我先前找人借的，现在别人都来催债了，你说这是咋办？莎莎看见刘广富一副算计的模样，心里立马升起一股不好的念头。果不其然，刘广富这个畜生居然提出让莎莎妈妈重操旧业。莎莎妈妈说，你怎么可以这样对我，别人都说一日夫妻百日恩啊，你这样对我不怕天打雷劈吗？刘广富一脸冷漠说，人家说的那是夫妻，你能算是我的妻吗？你之前是干什么勾当的你心里不清楚，你是村妓，是随便哪个男人给钱就能上的婊子，你以为我为什么娶你，还不是因为我想找个女人给我刘家传宗接代，谁让你肚子不争气。你要是不愿意也行，那就让你女儿干，反正你俩总得舍身一个替我们家还债，不然我白养你们娘俩那么久，我闲得慌吗？莎莎妈妈气得一句话都说不出来，她可能也后悔自己瞎了眼吧，怎么就看走眼嫁给这么一个恶心龌龊的男人了。当晚莎莎妈妈趁刘广富熟睡之后，赶紧拿了一点钱，想要带莎莎永远逃离这里。其实莎莎也是这样想的，眼见着这里已经没有再待下去的意义了，还不如赶紧离开这，再不走早晚都得出事。莎莎妈妈的娘家早就没人了，这些年她无依无靠，唯一活着的希望就是莎莎，只要能让莎莎好好活着，她做什么都无所谓。可是刘广富那个死男人竟然把主意打到莎莎身上去了，这她就不能同意。要不是穷途末路了，莎莎妈妈也不会带着莎莎离开，眼下是真的无路可走了。每次莎莎闹着要告谁的时候，莎莎妈妈都叫她忍，其实不是真的想忍，是没办法，这穷山僻壤，无论是当村妓也好，还是卖女儿也罢，都不会有人管的。上头人嫌麻烦，对村里人的所作所为总是睁一只眼闭一只眼，所以这么多年过去，别的地方都发展得极好，唯独他们这儿止步不前。以前莎莎妈妈抛弃尊严干那种勾当，是为了养活一大家子人，那时候她娘家有爹妈，时常头疼脑热需要她帮扶，还有公婆有嗷嗷待哺的莎莎，他们既是负担也是活下去的希望，哪怕抛弃尊严遭旁人耻骂，她也觉得无所谓。可是现在不一样了，她绝对不可能再卖身去养活两个心如蛇蝎的吸血鬼，所以他要带着莎莎离开，无论去哪儿，只要母女俩在一起好好的，他就别无所求了。走到院门旁，莎莎妈妈伸手去拉门，发现根本就拉不动，好像被人从外面锁住了。怎么办？妈妈，门怎么会被锁住啊？莎莎紧张的都能听到自己的心跳声。
话音刚落，娘俩身后就冒出一个阴森的声音来：“想跑，我看你们能跑到哪里去。”娘俩回过头，发现是刘老妇，她手里提着一把钥匙，看向他们时脸上得意洋洋，似乎是在炫耀自己老奸巨猾。与此同时，刘广富也从屋里走出来了，他脸色阴沉的可怕，二话不说就大步走到娘俩面前，像拎小鸡一样把莎莎拎起来。妈妈拽着莎莎的手，一边哭一边质问刘广富究竟想干什么。刘广富一巴掌甩下来，疼得莎莎妈妈差点缓不过来。敢跑，看老子今天不给你们一点好颜色看看！刘广富面色逐渐狰狞。刘广富把莎莎拖到屋里，关上门的那一刻，莎莎妈妈是绝望的，可她被刘老妇控制着，挣脱不开。没想到刘老妇一个老太太，力气出奇的大，以前只觉得她这个老妇人蛮横不讲理，现在算是知道了，常年劳作的她，力气也大得离谱。一进屋，刘广富就把门反锁了，他把莎莎按在地上，准备撕扯她的衣裳。莎莎死死拽紧衣裳，一边骂刘广富禽兽不如，在他心里一直把刘广富视作长辈，从未想到有一天刘广富会这样对待自己。刘广富抬手就打了莎莎几巴掌，并且恐吓他：“你最好给老子识趣点，养你这么久，你这小贱人都不知道感恩的。听话，只要你把我伺候好了，再给我生个儿子，我就放过你妈，不然你知道后果。”莎莎一边骂他做梦，一边拼命挣扎，可是他的力气哪里比得过身壮如牛的刘广富呢？折腾了一会儿之后，莎莎就没力气了。在他绝望之时，妈妈拿什么东西把门撞开了，快速冲进来，手上拿着一把菜刀，哭着喊着要和刘广富拼命。真杀人吗？放在平常，莎莎妈妈是绝对不敢的，可刘广富真把他逼急了，那也不是完全没有可能。莎莎趁机从地上爬起来，把已经被撕烂的衣服裹好，缩在一旁瑟瑟发抖。而同时，刘广富也把莎莎妈妈手里的菜刀抢走了，可能是因为高度紧张过后，人不自觉会浑身发软吧。接下来，无论刘广富怎样踢打这对苦命的娘俩，娘俩都没了反抗的力气，只能抱在一起痛哭。事后，刘广富和刘老妇母子二人分别把莎莎母女锁在不同的房间，手脚都被捆绑着。刘老妇说，既然两个贱货都不听话，那就别可怜他们了，收拾收拾，让他们明天开始干活吧，你也别总想生崽的事儿，等他们挣了钱，你再想娶什么样的女人没有。只听见刘广富在门外咳嗽了两声，再也没说啥。虽然他力气大，但打了他们那么久，身体也开始疲惫了。莎莎只恨没有趁机跑出去，可刚才刘广富一松开他，他就不自觉浑身发软，根本就没有力气逃跑，想来妈妈也是一样的感觉。挨了打的母女二人哪哪都疼，可惜后悔已经没用了，只能再次寻找逃跑的机会。第二天，家里来人了，都是村里一些没老婆的老光棍来这里解决生理需求，消息当然是刘广富放出去的。他现在已经不指望莎莎妈妈给他生孩子了，就指着他多挣点钱回本。至于莎莎嘛，他想先磨磨他的性子，毕竟还是个黄花大闺女，总不能先让别人占了甜头去。莎莎就被关在妈妈屋子旁边，每时每刻都能听见妈妈撕心裂肺的哭喊，那骨子钻心疼的劲儿实在太难受了。更可恶的是，刘广富把中间那堵土墙挖了个拳头大小的洞，专让莎莎观摩学习。要不是被绑着手脚，什么都没法做，莎莎一定会冲进去砍死那些臭流氓。可刘广富已经饿了他两天两夜了，他稍微动一下，感觉整个人都要晕过去了。太狠了，刘广富实在太狠太恶心了，这世界怎么会有这样的人渣？莎莎实在是想不通，她真后悔当初没有阻止妈妈嫁给刘广富。一直被关在密闭的空间里，莎莎都产生幻觉了，她好像看见了钱宝，那个看起来傻里傻气又单纯的男人。为什么会在这种时候想起钱宝，莎莎也不知道，
大概是这么多年来，他只从钱宝那里看到过一丝纯粹吧。不行，他不能再这样下去了，他得打起精神逃离这里，并找人帮自己把妈妈解救出去。可是他能找谁呢？谁又会帮他呢？找钱宝吗？可他之前伤害了钱宝，钱宝还会愿意帮他吗？莎莎咬牙，不管了，自己先逃出去再说吧。能帮自己的人好像就只有钱宝了，到时候哪怕在他面前下跪磕头，他也是愿意的。就这样，莎莎艰难扭动着身躯，在屋子里寻找可以解开绳子的力气，可她找了半天也没找到，最后终于在床底下发现一个土碟，打碎了就能当作利器使用。莎莎手脚都被绑着，只能先拿脑袋撑着床沿，再慢慢跪起来，慢慢支撑身子站起来，用力一下跳到土碟上面，土碟就碎成了好几半，并且没有发出多大的声响。他又背对着土碟，一屁股坐在地上，拿手去捡中间最大的那块碎片，拿起来慢慢割开绳子。这个动作耗尽了他的力气，好在绳子终于被割断了。他又赶紧把脚上的绳子解开，只要趁刘广富不在家，他就拿凳子把门撞开，然后立马跑。本来他都计划好了一切，可惜计划赶不上变化，那晚恰逢刘广富喝多了，好心提着一包苏馍进来。刘广富说，只要莎莎听话，他就把苏馍给她吃，那苏馍的味道实在是太香了，馋得莎莎口水都要流下来了。莎莎想着，他这副没力气的模样，肯定跑不了几步就会被刘广富抓回来，还不如把刘广富哄开心了，把肚子填饱再说。于是莎莎就跪下来，跪在刘广富面前说，对不起，我错了，我保证今后什么都听你的，我已经饿得不行了，你就给我吃点东西吧。很显然，刘广富虽然喝醉了，但是看到这么乖巧听话的莎莎还是有点不适应，便捏住她的下巴，将她整个人往裤裆内处摁。莎莎立马就闻到一股难以形容的味道，她知道刘广富是什么意思，她也看见过妈妈这样帮别的男人弄过，假如不弄的话，刘广富就绝对不会给他东西吃，没有东西吃，他就没有力气。权衡利弊之后，莎莎含着眼泪做了这辈子最恶心的事情。可即使这样，刘广富还不满足，他逼着莎莎这样那样，还不停羞辱莎莎。一气之下，莎莎用尽全力狠狠咬了下去，刘广富疼的一声嘶吼，当即满地打滚。莎莎一把抓过酥饼就跑了，他很害怕刘广富会因此死掉，可仔细想想，像他这样的人难道不是死有余辜吗？就算自己因此付出代价也认了。大概跑了三分之一，莎莎确定后面没人跟上来，才抱着酥饼狼吞虎咽。吃饱了之后，他一刻都不敢休息，跑了好远好远，也跑了很久很久，才终于看到钱宝的房子。莎莎一路小跑过去，根本没时间思考钱宝会不会帮忙，因为除了钱宝，他再也想不到还有谁能帮他。他已经做好了思想准备，只要钱宝这次帮他把妈妈救出来，他就安心待在这儿给钱宝当老婆。莎莎跑到房子旁边，还没来得及开口喊钱宝呢，就看见了钱宝娘。与此同时，钱宝娘也看见了他。只见钱宝娘短暂的惊讶过后，脸色立马变得难看起来，三两步走过来揪住莎莎的衣裳，质问她为啥要跑，又为啥还要回来。莎莎一下跪在钱宝娘面前说，娘，我错了，我真的知道错了，我再也不跑了，求您原谅我吧。其实钱宝娘也是个嘴硬心软的女人，看见面黄肌瘦的莎莎，她也很想问问莎莎这段时间究竟发生了什么，为什么她会疲惫成这个样子。可是他不能，他替钱宝恨啊，自从莎莎离开之后，钱宝每天茶不思饭不想的，整个人也瘦了一大圈。钱宝以前虽然傻乎乎的，但是他做什么都很开心，自从莎莎走了之后，钱宝就不爱笑了，也不爱出门和村里的小伙伴们玩耍了。他呀，每天做的最多的一件事情就是站在院门口盯着远方一动不动的，好像在期盼些什么。有时候半夜呀，钱宝就躲在被窝里偷偷哭，
他想莎莎了，非常非常想，可是莎莎说过他不属于这里。而藤母担忧钱宝这段时间吃不好睡不好，他这个当母亲的自然也好不到哪里去，他这辈子就钱宝这么一个儿子，虽然外人都说他傻，可为娘的又怎么会嫌弃自家傻呢？莎莎，我知道把你买来我们家是我们不对，可是你摸着自己良心问问，自从你来我们家之后，我们有没有打过你一下，骂过你一句？当初锁着你是我不对，我那也不是怕你跑了吗？毕竟我花了那么大一笔钱，我容易吗？你不会知道，钱宝爹在他一岁多的时候就病死了，后来钱宝有一次高烧，我耽误了他的治疗，这是我一辈子的痛。这些年钱宝娘也是独自一人撑起整个家，受尽了旁人白眼，也被不少人欺负过，可她有钱宝就觉着心里有希望，谁要是不让她好过，她自然也不会让别人好过。很多人说她野蛮粗鲁不像个女人，这些她都不否认，如果她不把自己变成这样，如何保护自己和钱宝？她花了那么大一笔钱买来莎莎，她也知道那样做是违法的，可是不这样做的话，哪个女人肯嫁给钱宝？她只是害怕自己老死了之后，钱宝身边没有一个人来陪伴，她只是希望能有这么一个人好好的陪伴在钱宝身边。其实当初她也想过，哪怕进家门的女人不生孩子也没事，可转念一想，人心难测啊，要是没个孩子捆绑着，哪个女人会心甘情愿陪钱宝耗一辈子啊？这些想法是很自私，可她也不过是做了一个母亲该做的事儿。在对莎莎说出这些心里话的时候，她不知道一个十五六岁的小姑娘能不能听懂。好在莎莎在经历了许多之后能感同身受，她理解钱宝娘这些年来的不容易。我跟你说这么多，只是希望你明白，钱宝是我的心头肉，是我的宝贝疙瘩，你伤了他的心，我就不能原谅你。钱宝娘红着眼眶说了这么一句。莎莎一直在认错，却一直没看到钱宝的身影，便小心翼翼问钱宝娘他去哪儿了。没想到钱宝娘不愿意再和莎莎多说废话，估计她也猜到了莎莎目的不纯，不然一个已经逃跑掉的女人怎么可能还会再跑回来呢？钱宝娘语气加重了几分，你问她干什么？你跑的时候怎么不想想他有多难受？别喊我娘，我不是你娘，你赶紧走吧，我不想再看到你。说完话，钱宝娘就甩开莎莎的手，三两步走进屋，把莎莎关在了门外。莎莎看着紧闭着的门，心里顿时有一种不好的预感，难道钱宝出事了，还是怎么了？跪在地上愣了片刻，莎莎又站起身去敲门，他今天必须要知道钱宝出事了，还是去了哪里。可能是莎莎在门口闹得动静太大，隔壁邻居都探出脑袋来看热闹，钱宝娘不想把事情闹大，就只好开门把莎莎拉进屋里，问她到底想干什么。莎莎再也绷不住，只好把这段时间发生的事情如实相告。娘，我就是想让你们帮帮我，求求你们救救我妈，再不把她救出来，她一定会死的。呜，说着说着，莎莎就忍不住哭起来了。钱宝娘一听，这是人干的事儿吗？可以想到钱宝还在难受中，她就只能说，这忙太大，我们帮不了。娘，求求您了，求求您。莎莎再次跪下，对着钱宝娘磕头作揖。你干什么呀？我都说了帮不了，你这不是诚心为难我吗？算了算了，钱宝在他舅家，你自己去问他愿不愿意帮你。最终钱宝娘还是心软了。钱宝是前两天去的他舅家，钱宝一共有四个舅舅，个个长得人高马大，唯独大舅身子骨常年病痛，所以钱宝并没有出什么事儿，只是去看望他大舅了。刚才钱宝娘只是还在气头上，根本就不想和莎莎多说什么，更不想让莎莎知道钱宝在哪里。因为担心莎莎这一下子突然出现，让钱宝看见了又会心神不宁，但听到莎莎这段时间的遭遇，他实在是没有办法坐视不理。听到莎莎口中描述的禽兽继父，钱宝娘真恨不得打死这样的畜生，
世界上怎么会有这么恶心歹毒的男人？随后，嘴硬心软的钱宝娘还是带莎莎去找钱宝了。虽然她嘴上说让莎莎自己去问钱宝愿不愿意帮忙，但这是她的儿子，她又怎会不了解？从小就善良的钱宝肯定会帮莎莎，只是仅凭他一个人的力量恐怕不够，所以还需要几个舅舅一起帮帮忙。再次见到莎莎的钱宝整个人都傻了，第一眼还以为自己看花了眼，揉了揉眼睛再看，发现莎莎早已泪流满面。钱宝立马跑到莎莎面前，拉着她的手才敢相信自己不是在做梦。可是他都不知道该先问莎莎为什么会回来，还是先问莎莎怎么瘦成这样了。看见莎莎这副模样，他都心疼死了，赶紧帮莎莎擦擦眼泪，安慰她，不哭不哭了，有我在呢。没想到这一句话却让莎莎哭得更加厉害，此刻莎莎才明白，原来有一个男人能给自己依靠是一件多么幸福的事情。哪怕他有点傻，哪怕他反应有些迟钝，只要他对自己好，又有什么不可以的呢？莎莎哭着说完了事情的来龙去脉，又向钱宝一行人保证，只要能救出他妈妈，他就一辈子待在钱宝身边，他会感激他们一辈子。钱宝的舅舅们还有些犹豫，毕竟口头保证能干啥？再好的铁链也拴不住爱跑的狗啊。但钱宝一点也没犹豫，扛着舅舅家的一把铁锹就说，有人欺负你和你妈妈，就是欺负我，你别担心，我们一定会把你妈妈救出来的。既然钱宝都这样说了，那几个舅舅也没什么好说的了。年轻时候他们为村里人撑腰撑的也不少，随便叫上几家热血小子就足够收拾刘广富了。一群人浩浩荡荡去了大概十几人，个个都是人高马大的，手里还拿着家伙。刘广富见这么多人叫着喊着要打死他个狗日的，当时吓得腿都软了，当即就磕头求饶，可还是免不了被他们毒打一顿。那个倚老卖老的刘老妇坐在地上哭的那叫一个撕心裂肺哟，可惜他平时得罪的人也不少，村里没一户人家站出来帮忙。眼见着刘广富被揍得鼻青脸肿，刘老妇想要爬过去瞧瞧他，却被莎莎一把推开，也不知从哪里拿了一根那鞋底的粗针，一下插进刘广富手心里，疼得刘广富哎呦连天。莎莎说，要不是怕脏了我的手，这一针就插进你大动脉里面了，像你这样的人就该死，但我相信恶人自有天收，你就等着不得好死吧。莎莎妈妈被救出来的时候已经被折磨得不成人样了，但好歹人事就出来了，至于今后怎么个活法后面再说。钱宝和莎莎一路扶着莎莎妈妈走，中途妈妈一再说，干脆就让我死了吧，我根本就没脸见你们。以前卖身求荣是没办法的事儿，之后被刘广富强迫，就是那种失去了希望彻底绝望的想法了。莎莎几次劝慰妈妈，日子还长，如果连她也失去了活下去的希望，那么她就更不想活了。总归母女俩是打断骨头连着筋的亲人，相互鼓励着帮扶着，日子总能好过起来。钱宝娘特别同情莎莎妈妈，让她在家里养了半个月，一句难听话都没说过，还说以后就是一家人了，住一辈子都行。可莎莎妈妈也是个知人情世故的，她明白日久生厌这个道理，就算钱宝娘一直不说什么，旁人难听的话说得多了，他们彼此心里都会有一点隔阂。更何况钱宝一家是他娘俩的救命恩人，他怎么可能再像吸血鬼一样缠着人家不放。莎莎妈妈提出要回原来的家，也就是之前和莎莎爷爷奶奶一起生活的那个家，但莎莎不放心，毕竟妈妈现在是孤身一人，要是有人欺负她怎么办？娘俩离得又不算太近，到时候出了什么事她都不能及时知道啊。后来钱宝娘就对莎莎妈妈说，这样吧，亲家你也别回去了，离得远了我们都不放心，万一那个混蛋跑回来找你麻烦咋办？我们钱宝的爷爷奶奶还有一套老屋，就是破旧了些，你要是不嫌弃就住那里去，莎莎要是想你了几分钟就能走过去，你觉得怎么样？莎莎妈妈还是犹豫，她倒不是嫌弃，
就是老麻烦人家，心里怎么都感觉欠着一份人情。想必这些想法钱宝娘也看出来了，就说我们都是女人，我能理解你的不容易，你也别管人家说三道四，我说让你住那儿没问题那就是没问题，你就放心住着吧，这样莎莎才能放心啊。再说等过两年莎莎和钱宝有了孩子，你也不能闲着，得帮衬着，成吗？莎莎和钱宝也在一直劝莎莎妈妈离得近放心些，谁知道刘广富那个禽兽还会做出什么丧心病狂的事情来，万一莎莎妈妈回去住了，到时候孤立无援，那莎莎心里得多难受。最终在三人苦口婆心的劝慰之下，莎莎妈妈终于答应住到钱家老屋去，同时也拜托钱宝娘答应她一件事情，那就是让莎莎和她一起住到老屋去，等三年再让钱宝和莎莎成婚。她知道这个要求很过分，毕竟钱家帮了他们娘俩那么多，可是在她心里莎莎还只是一个孩子，怎么能这么小就谈婚论嫁生孩子呢？她实在是舍不得，哪怕钱宝娘怨她骂她打她她都接受。钱宝娘沉默了一会儿，竟然点头答应了，她还说亲家还是你想的周到，我刚刚也说了试过两年，不是马上就要他们生孩子，你说的对，莎莎还小，钱宝也不懂为人父的责任与担当，这两三年就先让他们培养培养感情。莎莎妈妈对钱宝娘感恩戴德，她也决定这三年自食其力，靠自己的双手存些钱，到时候给莎莎当做嫁妆。经此一遭，莎莎是真的成熟了很多，也不再排斥钱宝。其实不光是因为钱宝帮他把妈妈救了出来，可能早在钱宝放他离开那会儿，他就对这个单纯善良的男人动了心吧，只是那时他也懵懂不自知，男人有点傻有什么关系，他心地善良，为人和善有礼貌，这就是最难得的好品质，要是遇上一个像刘广富那样两面三刀禽兽不如的男人，后悔都来不及。平平淡淡才是福，这句老话说的永远没错。过了一段时间，莎莎才敢在妈妈面前提起那个被卖掉的妹妹，她问过妈妈要不要把妹妹找回来，妈妈沉默着不说话，缓了好久好久才说不找了，人海茫茫去哪儿找，何况她现在泥菩萨过河自身难保，但愿那孩子能遇到一户好人家好好成长起来吧，要是摊上他这么一个软弱无能的妈，再知道自己有那样一个禽兽不如的爸，这辈子都不会幸福的。从那之后莎莎就不敢再提了。是啊，先不说父母如何，就说这人海茫茫怎么找，就算找到了，难道要让他一辈子抬不起头来做人吗？所以莎莎也希望这个身世可怜的妹妹能遇到一户好人家，不求大富大贵，只求她健康快乐就好。其实莎莎每次和妈妈在菜园子里面忙碌的时候都很感慨，有时候又好像恍如隔世一样，她不敢想象要是那会儿没有钱宝一家的帮助，自己现在还能不能和妈妈这么岁月静好般的一起在菜园子忙碌。曾几何时她也憎恨过钱宝母子，恨他们通过不正当的手段将她禁锢在这里，可是后来要不是他们，他根本不可能仅凭一人之力救出妈妈。莎莎感叹过妈妈前半生的不幸，也羡慕过钱宝娘有那么一大家子娘家人帮扶，更庆幸自己能遇到钱宝这么善良的人。感谢钱宝曾经尊重自己的意愿放他自由，更感谢现在的钱宝和钱宝娘，感谢他们没有强迫自己，而是给自己和钱宝几年相处的时间。在慢慢了解中，莎莎发现钱宝的善良是刻在骨子里面的，他对村里面的每一个人都很有礼貌，尊老爱幼，有时候还是会有一些讨人厌的人骂钱宝是傻子，他呢就非常平静地回应人家，笑着说我不是傻子。他的脾气太好了，好到别人都不忍心再骂他一句。莎莎想过的，也许自己从今以后再也无法走出这座大山，但能有善良谦卑的钱宝陪着，这辈子也知足了。人一生所求不过三餐与四季，每个人的追求或许有所不同，
但对于莎莎来说，安稳平淡的生活就是她的一生所求，有亲人和爱人陪伴在身边就是幸福。所以啊，莎莎再次看向钱宝的时候，在心里默默说，那就好好在彼此身边并肩一起走，苦难一起扛吧。